中国生活在高原地区的老百姓比较多，全世界最多的。这些人的健康也是很重要啊，罗富明走入大众视野是在2020年的武汉，那时他是全国最早一批到达武汉的带队医生，但少有人知道他是我国的高原医学专家。哇，这个自驾游了好多人啊！你看，这些人太厉害了。四川和西藏旅游资源丰富，要重视高原病的防治，因为快速的上升到高海拔地区，会出现头痛啊、胸闷啊这些症状严重一些，可能就会导致高原肺水肿、高原脑水肿。除了门诊和科研，罗富明几乎每个星期都会深入藏区，一个乡镇一个乡镇的跑，为的是将高原病防治的阵地前移。6月17号开始就是启动这个体检，体检截止是昨天，完成了500。500，就是我们还是想给更多的老百姓服务啊。是的。第二个呢，我们觉得还是要保证质量，因为最近可能进藏的人多了，以后这边可能高反的人多了。比较多，整个昨天是110多个。当时我们为什么选这个点，就是有这个原因。一年有2-3千的那个急性高原病。从全世界的范围看，高原医学的发展还是相对缓慢。供养的问题，我们以后还想点办法来公关解决这个问题。我觉得，我们看一下你们那个，比如说看病的那些情况呢？这个人来看了病的这个信息是什么呢？中国的健康中国战略，就是让中国的所有地区和所有老百姓都享受到相对均衡的高水平的医疗服务和健康的照顾。他这个还是太简单了，非常简单。我们工地上的工人，他有血压增高，你们会把他管起来吗？罗凤鸣深入基层还有一个重要任务，为川藏铁路建设者提供健康保障。高血压都有记录的，如果3次之后都还是高，建议他吃药嘛，吃了药都还降不下，我们就建议他到地海派出来。每个隧道洞口也有个健康监控室。也是每天在每天检测，他量了以后会把这些人的信息记录下来吧？对，有专门的登记台账。我们如果是比如说华西或者甘肃人民医院给你们进行一些培训上课啊，或者远程的，你们愿不愿意呢？肯定愿意嘛，我们还是要去学习的。这种好的机会。这边海拔有多高？这边3600。他那几个空调都在3700、3800还有，你那个对对对，最高一个是4000多。对。风尘仆仆的罗凤鸣一回到医院，就赶到高原医学科病房。医院收治了一名从拉萨转来的年轻的危重病人，20多岁，有一些微出血。微出血啊？哎，还有一些皮层水肿。这是当地的。肺水肿也是很明显。他以前去过高原没有啊？没有去过。他以前有没有什么病那些？以前没什么病，以前的身体都很好。当时到拉萨有没有什么不舒服呢？当时吸了氧了，晚上就意识不清晰了。你意识不清楚之前有没有觉得呼吸困难啊、胸闷啊这些呢？没有，吸了氧，吸了2罐氧气。那是大氧气瓶啊，小的，就是我们平时旅游的时候的。对对对对。你现在觉得呼吸困难这些不？没有。但是在拉萨那边是插了管的。插了管，到我们这边还插了管，咱们这 NICU 才拔的管，才转到这边。我听一听哈，他现在就是好疲劳这样子。听一下被子，深呼吸。再来，我们待会儿过去讨论一下吧。这个是典型的高原肺水肿、脑水肿。你好，我是青海的。现在主要是怎么不舒服嘛？到成都这边的话，他没有那些症状，但是在青海那边就有气喘、咳嗽。黄龙县海拔多高啊？2400。慢着肺。你抽烟吗？不抽烟。你有没有烧柴火那些都用？没有。他就是经常炒菜做饭，加上他们家族里面有气管炎史。那个加一下。他这手怎么这么红呢？
这一点够，他那个关节都不好。91。关节这些都疼吗？疼，我这个指头都疼，那个腰椎、颈椎、颈椎那些都疼。嗯，他这个很。还有头疼。他有间质性改变的，这个是什么时间做的啊？就是他住院的时候，四月份的。他说有点多发性的结节啊。不是结节的问题。听一下。深呼吸。在哪？还有一个，我父亲。嗯。他是在高原，三千六百五十平方工作有40年。你自己觉得累不？累，对，有点累。有点累。嗯。其实我觉得他这个可能问题倒不是很大，他这个我觉得把 CT 复查一下，做个心脏彩超看一下。我知道，那我妈妈的问题呢？你妈妈那个稍微复杂一点。稍微复杂一点啊、哦，没有啥大问题吧？嗯，倒应该没什么大问题，但是排除一下有些问题。那我想着，如果我们住院的话，现在因为这边太热了。我们想的不行，年底下来。哦，他那个不能等那么久。嗯，他肺上那个情况需要包的最久是。他这个不需要住院了。你妈妈那个也需要住院。哦哦啊，可能有些感染，还有一些间质性的这些改变，还有他肺动脉压增高，他到底是跟高原有关系，还是跟他这本身病有关系？可能需要做一些检查。你先去登记啊，在住院服务中心去登记。好。平时你在成都看的那些高原地区来的病人，有从新疆过来的，有青海、甘肃过来的，还有云南、贵州过来的，西藏还不少，他们还是挺不容易的。你想坐飞机。到成都来，然后还要挂号，华西这边的病人又特别多，挂号也不容易，我们就还要做检查，还要再次看病啊，有些甚至要等住院。中国的高原地域广大，为提高西部医疗的整体水平，他们已建设了远程医疗的大网络，实现远程带教看诊。男，49岁，是藏族的，他居住在这个九龙县的噶尔镇。海拔是接近3000米，但是它鼻息带不长，就是在4000多米的地方，血红蛋白比较高。他那个腿啊，你把让他脱掉，你看看他那个皮肤的颜色是个什么颜色呀、啊？有就像那种扎痕之后的那种色素沉着。平时觉得做事儿有没有劲儿？每天？脾气不是很光，他比较干活累，一身硬邦邦的。哦，对对，腰背对对有本。他觉得下肢有点痛，走路的时候。你平时咳不咳嗽啊？这些？对。不可以，没有很好。嗯，我是血液科的医生，当时管理的医生说你查血的指标有没有问题。当时好像跟他说他血很浓，但是不知道是因为血脂高还是血红蛋白。首先还是考虑他这个是继发性的，就是高原导致的红细胞增多症的慢性高原病，不建议这个病人再去更高海拔的4000多海拔的这些地方了。罗老师，我想问个问题，我们这边因为有特别多的高原性红细胞增多的病人。如果我是建议他就是自己去买一个制氧机，自己拿到山上去吸氧，这种吸的话会不会缓解他这个高原性红细胞增多呢？你提的这个问题非常好，高原地区无非是低压低氧，所以你改善他的这个低氧的话，理论上对他来说肯定是有帮助的。但是我觉得其实我们甘孜州人民医院就可以来做这样的研究啊，比如说这个红细胞增多症的病人，你给他放了血以后，他回去他如果有制氧机，嗯，然后给他治疗以后，他会不会红细胞增多症有改善？我觉得这个确实是可以值得研究的。靠着一点一滴的努力建设，华西已经连接起70多个远程医疗点，分布在青海、西藏和四川的高原上。罗凤鸣乐此不疲，尽一个医生的职责。川藏铁路建设确实挑战很大的。除了工程的地质结构啊这些方面的特殊性以外，它的医疗保障这些也是非常具有挑战性的。它跟青藏铁路不一样，青藏铁路呢它是相对比较平一些，川藏铁路不一样，川藏铁路是高山峡谷。你一直在里面？啊，这边你在这多长时间了？快一年了，哦，坚持下来不容易。身体能适应吗？还可以。你家是哪里的？湖北的。湖北哈、啊。平时有施工的时候有没有出现那种呼吸困难啊什么那些呢？还好。情况没有。还行啊。到这步还好。啊。他适应了啊。他适应了，完全习服了。那你们在那边操作的工程当中有没有出现
因为缺氧啊什么那些晕倒啊什么那些的。有的时候才来的新工人吧，他头几天有点头晕，测他那个血压93还可以。他这个93在这个海拔这么高的地方应该是算很厉害了。很厉害了。那你戴起这个面罩的话会不会不舒服？习惯。我们在研究这个面罩啊，这个面罩就是增压的作用，既可以过滤又可以增压，它就增压，它吸气的时候做发那个它就会比较舒服。好，谢谢你啊。哎，但是那个氧气来源是就是氧气罐，有两种，一种就是在隧道洞口我们有制氧机，专门有制氧机，制氧机跟着风管进去了，或者再从风管再接到，还有一种就是直接放几个氧气罐，过段时间换一次，过段时间换一次，我们现在在研究那个小型制氧机，通过电解水的办法来制氧。哦，那种便携的。对。我本身是学呼吸的，一呼一吸之间，氧气就是最关键的。高原病的发病过程当中，缺氧是最核心的一个关键环节。氧气问题解决了，高原病可能就解决了绝大部分问题。应该说，很少有医生会把制氧机作为自己的一个大任务。但自从武汉回来到现在，罗凤鸣却自觉地将这种医工结合的创造发明作为自己的责任。因为疫情爆发最初，病人最需要的就是氧气。我们刚去的时候，一月底的时候，确实还是很艰难，形势很严峻的。可以这样说，在我成年以后，流过眼泪最多的地方就是在武汉。2.5公斤里面主要成分是电池，电池就是2公斤。我觉得2.5公斤还是有点重了，一般的制氧机是通过分子筛把空气里面的这个氧气给它分离出来。高原地区呢，空气比较稀薄，制氧机的效率就会下降，所以我们现在用电解水的办法来制备氧气，就不会受制于高原地区空气再少，只要有水我也可以制备氧气，很方便。这个现在呢可能还是太重了一点，在高原地区啊，增加重量的话还是不是太好，所以说我觉得还再做轻便一点，我觉得可能会更好一些。这种觉得有点味道了，就是有味道，那个电解液的味道。我们医学上提出一些需求，在工程上来解决这些问题，所以叫医工结合。这个群血这些会不会没问题？都没问题。我们这个制氧机的这个效率，电解水的这个效率，甚至超过了国际空间站这个电解水的这个效率。我们做了一些原型机出来，争取能够尽快的把产品供更多的人来使用。把冲到氧气袋里面，然后走过去的吗？现在慢慢越来越好了，走过去。哎，头发剪了？头发剪了，对，昨天。经过3周的治疗，从拉萨转来的年轻人进入了康复阶段。上次新冠真的很凶，是吧？不是新冠，是甲流。甲流是吧？3月15号。差点把我整死。还是要有信心嘛。我们治的是病人，而不是病，所以要关怀病人。吸气哈，鼻子吸。当医生，第一个正直和善良，第二点不断的提高自己的医术。我更多的是认真把这个事情做好，在病房里面，包括科学研究、教学工作当中，你就会发现有很多值得研究的东西，值得去解决的问题，一些困难、一些问题会激发你的斗志。一呼一吸，犹如一天一地，生命须臾不可或缺。